郭榮鏗議員。主席，剛才你說我們這個事務委員會不可以討論個別事件，首先這個不是個別事件，是有一連串的被失蹤或者是綁架的事件發生，而其中呢還有人呢是不知怎樣可以越過兩層的一個入境、出境手續，是可以不帶回鄉證回了去內地。我們看回我們這個委員會的職權範圍，第一段呢它是這樣說的，要來監察研究保安、公安、公眾安全和入境事務的政府政策及公眾關注的事項，及公眾關注的事項，這一樣東西肯定是公眾十分關注的事項。連特首他都出來講話高度關注這件事的時候，很明顯這一樣東西不是一個小的個別事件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說保安事務委員會都不可以去討論這件事的話，牽涉很明顯有入境政策公眾關注的事項，很明顯是有保安、公安、公眾安全的所有相關的事項都有的。咁如果你話咁樣都唔可以討論，甚至我哋係覺得應該係立即討論嘅話咧，我唔知道我哋呢個事務委員會係要嚟做乜嘢咯。梁繼昌議員。